奥运圣火传到千叶县，距离东京脚步越来越近，离7月23号开幕式剩下不到20天。但3号晚间，塞尔维亚赛艇代表队有一名选手抵达羽田机场，筛检之后发现确诊，其他团员被列入密切接触者，要持续观察是否染疫。最終的には5者協議によって決定するというふうに私は考えております。东京疫情仍旧严峻，每天新增确诊病例都有增加倾向。冬奥委员会预计最快8号举行5方会谈，要正式决定各场馆的观众人数上限。一旦正在实施的防止蔓延重点措施无法顺利在7月11号解除，原先公布每场赛事开放10000观众进场的上限将下修为5000人，部分赛事也预料将会闭门举行。还有相关人士透露，冬奥开幕式有很高几率不会开放观众进场。東京都にとって今ほど重要な時期はないと考えております。全力で取り組んでいく。どこかでバタッと倒れてるかもしれませんが、それも本望だと思ってやり抜いていきたい。继日本首相菅义伟日前坦承不排除冬奥闭门战的可能性之后，东京都知事小池百合子也直言，针对是否开放观众人数的问题，还得是东京都内疫情反弹趋势来评估，认为有必要考虑以空场方式来进行。记者陈文婷综合报道。